不到一个月，美国即将面临所谓的财政悬崖，也就是说，从明年1月1号起，政府将面临征税和减少开支两项重大挑战。如果谈不出个结果，专家认为，这当中许多即将到期的减税法案，可能直接冲击到才刚刚复苏的房屋市场，不论是现在的屋主还是投资人，都有可能受到影响。在今年12月31日到期的减税法案中，至少有三大项将会直接冲击到美国房市。财税专家顾衍石说，原本房贷利息抵税额可以高达100万元，外加净值贷款利息的抵税额10万元，总共110万元。这项税务优惠到期之后，房贷利息的抵税额可能会大幅受限。另外，对购买第二栋房屋的民众，在税务优惠上也可能会设限。那么，现在共和党认为这个减项太方便了，所以一定要想办法受到一些限制。第二栋房子你不能减，就完了，就是这么简单。或者他把这个110万呢，再降低一点。那么还有呢，他就设上限。当然，这些相关的税务优惠政策是否会在到期之后完全结束，目前国会还在商议中，两党也有不同提案。华裔房地产专业协会会长陈怀明说，这种混沌不明的情况，再加上资本利得的税率可能提高，以及美国政府一连串追查海外资产的动作，已经影响到华裔投资人购买商业不动产的意愿，尤其是海外投资人。这个是很不幸的，我们现在刚刚房地产刚刚开始看到有起色，现在有这些不确定的因素困扰着投资者，让投资者有一些抱持观望的态度。另外，溺水屋的贷款在被赦免的部分可以免缴税款的优惠，预料在今年底到期之后将冲击到短售屋市场。因为另外美国还有另外一个保护法，就是说如果你的房子被 foreclose 了，foreclose 了以后，你可能还会争取到比较高的免税的这个利益。这个并不是在小布希的税则里面，而是在差不多是4年以前，他定出来一个新的税则，所以我认为会取消。那么这个对于这些这个等于溺水屋的朋友，那是一个很不好的消息。所以美国好不容易有起色的房市，会不会因为财政悬崖成真而停止复苏？这个月两党的协商结果事关重大。18台新闻黄明仪、陈晨，洛杉矶采访报道。